在旧金山中国城百老汇街，锣鼓喧天，金狮舞动，迎来安盛蓝十字保险公司新店开张大酬宾活动。优惠的计划和现场派送的小礼品吸引了近百市民。加州众议员邱信福等也来到现场颁发褒奖，感谢新店对社区提供的服务。So we're very pleased that this new storefront is coming to Chinatown. Many of us have been fighting for years to ensure that every Chinese resident and every San Franciscan has access to healthcare. 安盛蓝十字医疗保险公司为65岁以上的老年人提供医疗保险服务。加州有沙加缅度和旧金山两处地址。选址旧金山中国城是因为这里年长者众多，并且交通便利。It's about service and delivering a higher level of service. So we have thousands of members in San Francisco, so we wanted to find a location that was easy for them. 安盛社区推广主任表示，安盛蓝十字可以提供远超过其他公司的医师规模和更优惠的福利。我们蓝十字有四个医疗组，他们可以选择。第一个是美雅医疗 AAMG， 还有 Barnett & Tolan。Hill Physician， 还有一个 Imperial Medical Group。每个医疗组下面有近1到2000名专业医师可供选择。计划外的福利如听力、视力、牙科等保健服务、针灸服务等。只有他们是有红蓝白卡，还有是住在三藩市地区的，还有低收入那个卡的话，这他们有资格参加这个蓝十字的计划。安盛蓝十字保险社区主任表示，居民如果希望转入安盛蓝十字会员也非常简单，只需要填写一张表格即可。中国城新店营业时间从周一到周五早上8点到下午5点提供中文服务。